和宋传媒晒出一组周野的外景照，他身穿白色套装，青春洋溢，与羊毛卷造型相得益彰。周野又美出新高度了，一袭印花套装，清新减龄，灵动浪漫又时髦。他真的好会穿搭，而且气质也很好。一件短款的印花吊带上衣，下半身也是印花的半身裙，搭配上大波浪的卷发造型，魅力全开。24岁的周野穿衣品味是真的好，这一套衣服清新甜美的颜色，总能让人有种沁人心脾的感觉，带给人一种甜美俏皮的即视感。周野的这一身穿搭就非常的简明温柔，穿搭这样的衣服套装太合适不过了。